香港歌手麦浚龙自导自编的电影处女作《僵尸》入围了第50届金马奖的最佳新导演等三个奖项，还找来了30年前轰动香港的僵尸片班底陈友以及钱小航等人合作，要来向80年代的香港僵尸片致敬。而电影在台湾的上映日期正巧是僵尸片前辈林正英还有许冠英的忌日，也让外界呢觉得实在是太巧了。242是不是不是那么吉利啊？你明我意思吗？凶宅里诡谲的氛围，僵尸接二连三的袭击，这是年仅28岁的麦浚龙导演处女作。麦浚龙说，从18岁就想当导演，他是僵尸片的影迷，想制作一部颠覆过去的僵尸片，来复兴1980年代香港大为流行的僵尸片风潮。僵尸那个题材代表了我小时候一个很重要的年代，票房蛮不错，就是也证明了，就是香港就是也需要就是很多不同类型的演员或者是题材。系咪啊？系。就俾佢睇下只靓仔画噶啦，墨都化晒啦，唔舍得洗。电影中找来钱小豪和陈友这些早期的香港僵尸片班底演员，麦浚龙在电影里融入了钱小豪的真实经历，让钱小豪在演出时回想起很多自己的故事。26年后，有一个年轻的导演请我出来再拍《重逢》那个僵尸《重逢有歌》，再拍了一部戏。其实我比一般人。比很多人幸运很多。你咪话道士啊，僵尸都冇晒啊！吸引20年的陈友复出饰演的是末代道士，直说角色的内涵和外形都很吸引他，和麦浚龙只喝了一杯茶就答应演出。20年没拍电影啊，然后回来能拍出一个这样比较有质量的一部戏，我觉得特别幸运。还是觉得好像天安排我要再重来这个行业。没有这一群演员，我根本就拍不成这个电影。正因为所有人对僵尸电影的浓厚情感，剧中所有角色卖力演出，目前麦浚龙手上还有8个自己创作的剧本，让不少人期待他的下一部。 UDN TV 陈于强、周思瑜综合报道。